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天又是大爸带我吃大餐的一天，怎么说？爸爸去哪儿？今儿带你吃一个特别牛逼的兰州牛肉拉面。逗你玩呢。今儿带你吃一特爽，特爽啊！多爽啊！炉端烧。欢迎收看《价格大侦探》。今晚大强哥吃什么，完全看我摄影小哥大把子的心情。从选餐厅到点菜环节，全都由我说了算。用餐结束后，我们会根据以下规则进行猜价环节，误差过大或足够准确，我们都将可能支付对方双倍价格。究竟是他亏还是我赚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慈云寺附近没来过，哪儿啊？哎，就这附近。这什么川呀？这个宇治川，宇治波呢？还门口这排队吗？这是站着啊，预定的，对对对。2楼包3，挺难得呀，这么排队还给咱留包间呢。嚯，真好，拖鞋吧得。这包间要钱吗，大先生？没说要啊，那这也太爽了。哎，你好哥。你好，咱这儿有冰块吗？冰块，你要方冰还是小冰块？大方冰。大方冰几个？一个就行是吧？啊，对对对，杯子呗。一个杯子就行。OK，谢谢谢谢。哇，冰来了，兄弟们，这个就是我之前说的，好的制冰机跟不好制冰机的区别。之前好多人都说我一个冰有什么可吹的，他家这个冰就是一反面教材，里边有明显的这种白霜，一点也不透。这个咱不说味道跟口感啊，就从心理上，那种特别透的冰，喝这种酒是不是就比这种带着白的这种冰，看着不干净的冰，喝着心里要舒服？啊，不过有总比没有好。黑松露毛豆，尝一口。还冒热气呢。哇，黑松露还挺浓，用的是黑松露酱，不咸不淡，刚刚好。炭烤金枪鱼，它菜单上叫比脸还大的炭烤金枪鱼，这个看着真棒啊，比我想象的要棒。旁边搁的萝卜泥，然后有柠檬，哇，这烤的行啊，这烤的真焦啊！哇塞，这一弄这声音嘎嘣的，你们看这面，这皮都烤脆了。这个咱俩腌一半，我抱着啃啊，这看着太爽了。我靠，好吃！哦，谢谢。还是应该是腌过的，鱼肉非常有风味儿，咸香的同时烤的是外焦里嫩，看着外边皮烤干了，但是里边的肉呢一点也不干巴，一点也不老啊。它这个炉端烧烤的就是有水平，是吧？很有烤真的有水平，怪不得排队呢。我以为只是因为便宜呢，有特色。鱼脸都能吃，脆香脆香的。好啊，接下来尝尝它这个牛肋条起阳草。起阳草啥玩意儿，知道吗？不知道。我猜是韭菜，我先尝尝，不知道啊。刷它酱是甜口的，这牛肉应该也是腌过的。这好像就是韭菜。口感的话呢，是有嚼劲的同时呢，一点也不老，牛肉味还可以吧，没有那么浓郁，但是挺香的，尤其是搭配韭菜啊，不错。接下来尝尝芦笋啊，我在贵的居酒屋的店吃过特别离谱的，这么一串芦笋啊，应该比这个量还少，要我20多。尝一下烤的怎么样？火候非常的到位啊，上面搁的胡椒粒儿，搁的盐。接下来尝尝这个梅酱紫苏鸡颈肉。红色的就是梅子酱，绿色的是紫苏叶。这个也好吃啊！梅子酱甜中带酸，加上紫苏叶的香味直冲那个鼻腔。鸡精肉的火候也很到位，外焦里边的肉嫩的同时不干，有汁水，
接下来趁热吃这个炭烤活鳗，这个不是星鳗，就是大鳗鱼，这肉也太大了。它这个横着切，这鳗鱼相当于是这么老粗，然后这么给张开了，中间下边是骨头给剔掉了。一点毛刺儿没有，但是这鳗鱼美中不足的是呢，它这个皮烤的不够脆，有一点筋道，肉质感很不错。它烤的是嫩中带弹，而且酱汁儿很香。这个总体来说就那么回事儿吧。接下来尝尝腿中宝，这就是大鸡腿肉，外边烤的也是焦焦的啊。这个也可以烤的焦香四溢，也是嫩的同时饱含着汁水，然后跟它吃的里边还有一块脆骨，不知道是不是每块都有，再尝一口。还真是每个都有，好吃好吃。这个炭烤烟熏的风味也是非常突出，越嚼越香，真好吃吧？里边也有脆骨吧？好啊，接下来鸡腿葱和烤鸡皮，这个一定要连着葱吃。我觉得这个是商场中最经典的一个吃法了哈。反正我每次去居酒屋都吃这个，都点。葱烤的很甜，鸡腿肉也没什么可说的了。他们家烤的呢，火候把握的都很到位，调味刚刚好，肉香加上葱香，葱香带有回甜，也不错。接下来尝一烤鸡皮啊。他家虽然肉烤的到现在为止没有一块踩雷的，都挺不错的，但我觉得鸡皮烤不好才是一个烧烤店烤的到不到位的关键。尝一口，无敌了，莫无敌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烤鸡腿啊！这么夸张？这已经凉了，我尝尝，这要刚出来的。再点2盘这个，你点一麻仁就加一个，凉了都好吃，是吗？太完美了啊！因为不管是哪个烧烤，基本上都有烤鸡皮。要是烤的不好的话，就是肥肥腻腻的，或者就是3分焦7分肥，要不然就是3分肥7分焦，怎么着它都是达不到那种完美的状态。但是他家这烤的，我感觉就是达到完美的5比5的比例。炭烤鸡白子，鸡白子呀，就是鸡腰子啊，就是鸡肾。这个我觉得只要是店里有这玩意儿的，烤熟了都差不多，挺香的。主要是吃它本身鸡白子的口感。如果大家想象不到、没有吃过的话，就想那种羊腰子，这都吃过，把肥边去掉，纯瘦的羊腰子，然后比羊腰子再嫩个1倍，差不多那种口感，然后基本吃不出脏器的味道。它刷的酱呢是偏甜口的，这也还可以。好啊，接下来是烟熏鸭胸肉。哇，它这个片切的漂亮啊，还挺薄，然后卷的跟麻花似的，这么穿起来的，尝尝好不好吃？这吃的跟烤培根似的，烟熏味挺浓的，也是咸中带丝甜，这口感真的特别像培根，也就那么回事儿吧。接下来啊，西京烧燕拔。燕拔应该是一种鱼的名字，我对鱼真的不是特懂，就不跟大家瞎说了。挤点柠檬汁儿，尝尝怎么样啊？因为是大鱼，且个肉没什么脂肪，这吃起来就感觉跟吃鸡胸肉似的，烤倒是挺香的。这个怎么说呢？我觉得喜欢吃西京烧的人应该觉得可以，因为它做的没毛病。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它外边烤的虽然看着是焦焦脆脆的，但实际上吃起来并没有焦脆感，它口感也比较单一。这个西京烧说白了呢，就是用味增，然后腌制过，差不多超过1天的鱼肉，腌完之后呢，里边就入味了，然后再用炭简单一烤。这个定位我觉得就是一下酒菜，喜欢的人会特喜欢，然后不喜欢的人呢，就完全 get不到它的好吃之处。接下来炭烤黑虎虾。这虾烤的也好，你别说，大家在烧烤摊儿或者说在任何地方啊，它烤的虾烤不好，都是那虾壳跟虾肉完全粘一起，根本剥不开。这个你看非常好剥，稍微蘸点盐，
哇，好吃哎，而且有明显回甜，这虾品质真不错。而且这个虾呀，它烤的不粘壳的同时，又把甲壳烧烤过的那个香味儿给烤进肉里了，这也好吃。烤得好，虾的品质也好。好啊，追加的鸡皮跟鸡翅，因为刚才鸡皮确实太好吃了，但是凉了，所以忍不住想追加一个，看看刚烤出来的什么样。我觉得没有第一串香了，我可能你饱了。但它烤的还是好，就是焦脆感跟鸡皮本身的粘糯感是五五开的，它这个平衡度掌握的非常的好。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然后尝尝这个鸡翅啊，经典的焦香四溢，外焦里嫩，鸡皮已经烤得酥脆了，然后肉的肉汁呢又完全没有烤干。这个就是炭烤跟电烤最本质的区别，炭烤的那种炭香和那种烟熏感，真的是电烤完全比不了的。接下来啊，飞鱼子蟹肉火焰山，这个其实早就上了，跟毛豆似的，算是吃着玩的凉菜。但是我怕那些烤串凉，所以就一直没顾得上这个。这都吃饱了，再吃这玩意儿感觉有点怪。看看什么味儿吧，里边有黄瓜，有葱丝儿，哪有蟹肉啊？啊，假蟹肉。用的那个蟹肉棒给撕了，这其实就是吃着玩的，葱香黄瓜丝儿，然后吃飞鱼子咯吱咯吱这个口感。OK 啊，最后一道炭烤黄鳍鲷，这个是我们吃饱了但是忍不住又追加的，看看这个鲷鱼烤的怎么样。哇，带着它这个鳍，同样这鱼肉烤的火候把握的非常完美，皮是酥的。肉是嫩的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吃饱了，我觉得没有第一条好吃，感觉这个鱼的味道更重一点，但它又不是那种腥味儿。总的来说，他家这个炉端烧烤鱼确实挺在线。就得带着皮吃，真香。快吃吧，趁着热，吃完咱们总结了。好啊，酒足饭饱，接着就是紧张又刺激猜价环节。我觉得我猜完这总价是真的低了，但是这家店好吃归好吃，它这么排队，绝对贵不了。不管了，咱们直接开猜。先是黄鳍鲷，78，真是78。鸡翅2个，一个8块，2个16，一个10块，2个20。鸡皮一个5块，4个20，实际价格40。腿中宝一个8块，2个16，一个12，2个24。黑虎虾一个28，2个56，完全对。西京烧燕拔38， 48。炭烤金枪鱼98，实际价格88。牛肋条一个12，2个24，牛肋条一个25，2个50。我靠，我感觉我还是真的猜低了。鸡腿葱的话，一个8块，2个16，鸡腿葱一个10块，2个20。这些烤串我感觉都是猜低了一点儿。烤芦笋的话，一个8块，216，烤芦笋一个15，俩30。这芦笋为什么这么贵？我在外边吃那种，就是比今天这个量小的都有卖一个15，一个20的。烤鸡白子一个12，2个24，一个22，俩44。完了，黑松露毛豆一个28，这完全对。梅子紫苏鸡精肉一个12，俩24，实际是一个18，两个36。烟熏鸭胸肉一个8块，俩16，实际是一个12，俩24。嘿嘿，烤河鳗一个18，俩36，实际是一个25，俩50。飞鱼子蟹肉火焰山36，实际是38。就是准的是真挺准，但是因为它排队，我真的就是说我猜我就是说觉得低了，但是没辙，因为这排队让我想不明白了。我总价是542，我实际结的是674， 19.6%， A 是吧？ A 啦，太爽了！你这是极限 A 呀！
好啊，因为误差在19.6，我们俩 AA， 所以转了大把子337。最后做总结的话呢，就是这家店烤的出品啊，绝对都完全在线，尤其是烤鱼类，我觉得算是非常不错的。价格的话呢，我觉得是很合理的。之所以价格我猜这么低呢，主要就是因为我一进门看他排大队，因为我吃烧鸟很少碰见能排队的。OK， 那么这期视频到这里，如果喜欢的就关注我们，下期再见。